佛教小故事，人生大智慧。户口进度。今日的故事出自于《法句譬喻经》。罗云在仲未有得道的时候，心性浮躁，说话缺少诚意。佛命令罗云到研提精舍修行，守住身、口、意三业，收集经典戒律。罗云奉命去了，住了90日，整日惭愧懊悔。佛去看他，罗云好高兴，赶紧向前礼拜，安置成床。佛坐在床上对罗云讲：拿澡盆装水来为我洗脚。罗云就为佛洗脚。洗完之后，佛对罗云讲：你看到澡盆里面的水了吗？罗云回答讲：看到了。佛讲：这些水可以饮吗？罗云讲：不可以。为什么呢？水本来清洁，现在洗过脚有灰尘了，所以不能够拿来饮。佛对罗云讲：你亦是这样，虽然是我的儿子，国王的孙子，舍弃世俗的荣华富贵，做了沙门，但是不肯精进守戒，贪嗔痴充满心中，亦好似呢啲水一样，唔能够再用。佛叫罗云将澡盆嘅水倒咗佢，又对罗云讲：澡盆而家空啦，可以攞嚟装食嘅嘢吗？罗云讲：唔可以，本来系澡盆，已经整污糟啦。佛讲：你亦是一样，虽然是沙门，说话不诚意，心性刚强，不肯精进，有了坏名声，正好像澡盆不能够装食物一样。佛用脚趾拨一拨个澡盆，个澡盆立刻转了起来，跳了几下又跌下来，转了几圈才停止。佛对罗云讲：你怕澡盆破烂吗？罗云讲：廉价的洗脚用具，心中虽然爱惜，但是并不会好珍惜。佛讲：你亦是这样，虽然作沙门，不守戒，言语粗恶，常伤害人，大家不爱敬你，有智慧的人不怜惜你，死后神识轮转三途，受无量苦，诸佛圣贤亦不会爱惜你，就好像你不爱惜澡盆一样。罗云听了惭愧到全身颤抖，好似战场上的仗，牙齿、耳朵、四条腿和尾巴都竖立起来，先需保护鼻子，因为象的鼻最软弱，一旦中箭就会死亡。为了怕受三途苦，人应当先护口业。人不护口业，
就好似象嘅鼻损伤啦，就会堕落三途。于是佛讲咗一首偈：我如象斗，不恐众战，常以诚信，道无戒人，披象条服，可众王城，调为尊人，乃受诚信。罗云听咗佛恳切嘅教诲，感激自勉，刻骨不忘，精进柔和，怀忍辱心，意念直默，证得咗阿罗汉果。师父讲，我哋要真诚待人接物。真诚从乜嘢地方做起呢？从不妄语做起，从不欺骗人做起。这个是下手功夫，但是有好多人听到这句话，他好为难。今日这个世界是欺骗人的世界，我如果不欺骗人，人家欺骗我，我不欺骗人就不能够生活。换句话说，就是靠欺骗人才能够活着。这个是真的吗？不见得。你如果真正将了凡四分念透彻，你就会恍然大悟。一饮一啄，莫非前定。欺骗的手段得来的财富，还是你命里面有的。所以古人说，君子落得做君子。为什么呢？命里面注定。小人冤枉做小人，用尽心机去欺骗人，欺骗得来还是命里面有，不欺骗亦都有，你何必要欺骗？